这样啊，一点点都不听话。你把那个每吃的那个，我帮你还是装在这个袋子里面吧，等会拿给你吃吧。不讲理，又生气了。那吃快吃快吃快一点，吃了我还洗碗。你吃这么多干什么呀？泡饭又吃了半碗，是吧？还吃了酸奶，还吃那个小的，那个。面包个啦，还要吃两个大的，你还得了？快点，快点吃！那吃完了以后，我们把袜子穿起来，好不好？